大家快吃快吃！不好意思，我家不是回来晚了。千岁，孩子这么小就出去工作，哪有你这么当妈的？都是让你们惯的。这次工作机会特别难得，我在家也待这么久孩子了。千岁，这妞妞才一岁，孩子这么小，哪能离开妈呢？对不起，是我来晚了，我请客赔罪。哟，这么大的钻戒呢？ 你出去工作能赚几个钱呢？年纪轻轻的，好的不学，不在家带孩子，出去上班就是为了带个钻戒，这样有显摆吧？天岁，有时间啊就多生几个，为方家开支散叶才是头等大事儿。现在都不跺脚了，你们俩还在裹脑呢？再说了，我儿媳妇带个钻戒怎么了？妈，你带我来这儿干嘛？我得赶紧回家，一会儿妞妞该醒了。哎呀！ 牛牛，你爸看着呢，我这不是快要离婚了吗？今天正好有空，你来陪我进去挑挑钻戒。先生，这是您升级的二克拉埋号的系列真心钻，寓意一颗真心只给你。第二钻戒绑定身份证，一生仅为一人定制，寓意一生为真爱。第二钻戒一生只能送一人，你就是我最坚定的选择。宝宝。 今天是我们结婚30年纪念日，辛苦你一直为这个家忙里忙外的，还为我生下了妞妞，为我妈的话说，你就是我们家大功臣。对，是我说的。当年向你求婚时，就用滴蜡向你承诺这辈子宅女，现在我还是想用这枚滴蜡向你证明我对你的爱，永远只增不减。你就是我这辈子要守护的人。还有。 我儿媳妇想做什么，不想做什么，那都是我们自己家的事儿，还轮不到你们几个外人插手。千岁，妞妞才一岁，你就出去折腾，你这身体能恢复得好吗？妈，这卡里的钱取出来换辆车，给千岁上班代步用。我可不是心疼你啊，我是心疼妞妞的妈。谢谢爸。我这马上就要出去工作了，妞妞可能需要。没事。 你想做什么就去做，妈那边我来搞定。搞定什么？让我带妞妞？就这事儿啊？我巴不得天天带咱家妞妞去跳广场舞呢。你们俩该干嘛干嘛去，别在这碍我眼。嫂子，谁家儿媳妇天天往外跑，抛头露面的？你就不怕她在外面乱搞些什么？哎，你们不要。哎。 对长辈要有礼貌，方宇，我这都是关心你。但是如果长辈嫌不礼貌，那我们也不必客气。千岁可不是你们说的那种人，看到我儿子手上的戒指了吗？那是方宇用第二求婚后，千岁给他买的第二男戒，他们两人互相坚定，互为唯一，不是外人可以随便插手的。我们本来好心请你们吃饭，可你们却破坏我们的家庭和谐，像你们这种亲戚以后不见也罢。千岁呀。 你可是我们家方宇啊，用第二钻戒承诺一生娶回来的女孩，我们怎么能让外人欺负你呢？你放心，我和妈都是你最坚实的后盾，也是你最大的底气。我妈住院不能是葱姜蒜，你不知道吗？我备注上说了呀。千岁呀，我虽然现在腿脚不好。 但你也不能欺负妈呀！妈，你有没有良心？你坐月子的时候，我妈怎么照顾你的？妈，帮我看一下妞妞。哎呀，千岁呀，我着急出门有急事儿啊。妈，月子菜里不能加葱姜蒜。好嘞，妈知道了。住院吃饭这点小事你都能忘？你买外卖你就算了，葱姜蒜还能忘？我妈养我这么大容易吗？有你这么大儿媳妇的吗？ 你怎么不问问你妈？问问她怎么给人当婆婆的？外卖怎么了？千岁她不用上班吗？千岁坐月子的时候，你妈顿顿葱姜蒜，她不知道忌口吗？妈，月子菜里不能加葱姜蒜。好嘞，妈知道了。这汤你不喝，正好我一个人喝。千岁，我这着急要出门呢。妈。 你晚点再去跳广场舞吧，你帮我给妞妞喂一下奶吧，我乳腺疼的厉害。你讲究什么？谁生的谁养？赶紧回屋喂奶去。你妈说的是人话吗？千岁当初得了乳腺瘤，拿什么喂啊？当初她冒着生命危险怀孕，你们是怎么说的？ 千岁呀，妈查了，得乳腺瘤是可以生孩子的。
千岁呀、啊，妈求你了，你就给我们老方家留个后。妈，这样，我说，千岁呀、啊，你就只管生，生下来妈给你带，你什么都不用操心。这么久了还不出来啊？生孩子哪有那么快呀、啊？胎儿太大，需要剖腹产，谁来牵一下？嘿，哪个女人不闯这一关呢？她咋那么矫情呢？时间紧迫，谁来牵一下？我是他妈，我来牵。你们家的良心真是坏透了！你妈的腿怎么摔的自己没数吗？自己不愿意带妞妞，天天出去跳舞，她的腿还不是找老头跳舞摔坏的？你走。妈，这是要干嘛？干嘛？离婚！和男朋友野外露营，意外遇见了他的前女友。对你男朋友生活，你不会介意的。哟，你们吃烤肠还蘸糖醋汁呢？这个方法还是我教他的呢，他不会还没忘了我吧？这蘸的什么？糖醋汁。好吃啊！你是怎么想到的？秘密。一顿吃这么多，哟，这么老土的人还喝咖啡呀、啊？有这功夫啊，还是好好捯饬下自己吧。你前女友好漂亮，好瘦啊。舍不得还是放开。嘿，哎，你干什么？我以为你听到我脚步声了。多大人了，真是。他就是忘不了我，你也不看你们俩站在一起，一点都不配。是啊，是不配。我是千岁的初恋，但是我在千岁之前还有前女友，是我配不上他。等了半天口渴了，你最爱喝呢。这咖啡真香醇。你不是不喝咖啡吗？我以前是呗，但是这是千岁安利给我的元气球球咖啡。把这个带上吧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是元气球球咖啡，里面用的是纯正阿拉比卡咖啡豆，零蔗糖，低热量，像我们女孩喝起来一点都没负担。而且现在年轻人都喝这个，小小的一颗不占地方，上面还带着笑脸，又可爱又方便。你看，还有蘸糖醋汁，我是地地道道山西人，和你有毛关系？你。如放弃我配不上你，纵然很努力，是挺舒服，不过哪有你可爱啊。多大人了，真是。刚刚没被他发现吧。这个不是学不会再聪明一点。千岁，我知道我有过去，但是前人栽树，后人乘凉，我和他只剩过去，但我和你有美好的未来。我知道你喜欢这条项链很久了，却舍不得买，下次可以直接告诉我。前女友一哭先人必输，真正爱你的人一定不会让你输。